国栋的弟弟亚洲统神。亚洲统神，轻松幽默的口吻，妈的，大反击，电竞战队的辛酸血泪，来来来，不要那么生气，不要怪，海山监军叔叔赛，在中国这边掀起非常高的讨论度。贩毒叫公安机动审判好吗？你来这干嘛？丢脸丢死人了你！要不要脸了你，贩毒狗！哦，现在场面一度失控，是。好了啦，做做效果。好，我们看到统神这次上来跟大家分享这个，还是我们这个做做效果。哎，那这个我们也恭喜这个统神得到娱乐效果奖哦。好了，那我们这个。